我们现在来测试喽，哈。嗯，好，两只脚抬起来。好。现在是有比较轻松，对，整个都比较轻松。只是说刚刚那个过程实在太痛了，真的痛到受不了。对，可是这个受伤就是一定要处理，对啊，对啊，只是说我们的忍耐还是有限。对